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区块少数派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实用性高的 DeFi 工具 DeFi Llama。DeFi Llama 是一个比较全面的实用性 DeFi 工具，更新速度也是比较快的。我们可以查看每一个平台它的 Total Value Lock， 也就是 TVL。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有以太链、Sol 链、币安链等等。这边展开还可以看到有很多其他的链，所有链的 TVL 这边都清楚地展现了。我们还可以清晰地看到是支持多链还是单链的。可以看到1天或者7天的 TVL 波动幅度，还可以看到它的 TVL 总量。左侧这边可以看到，它把所有的平台都进行了领域的细分。例如，我想看 Curve， 点击进去，可以看到 Curve 在不同链上的 TVL 的汇总，非常直观。这边还可以选择你想要查看的链上数据，可以看到下方还有官方链接，有没有被审核过，以及一些其他的数据，在这边都非常详细的展现了出来。DeFi Llama 这个 DeFi 工具确实值得使用，实用性很强。好了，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就关注我吧。